为北京冬奥会的这个成功举办，我们也看到了越来越多的人关注、了解、喜欢冰雪运动，还有很多参与冰雪运动的人。参与的人多了，我们自然而然后备力量也就足了，所以在我们教学当中也更加有信心。在不久的将来会有更多冰雪人才会在这一代诞生。我们不仅仅能够通过赛事，能够让冰雪运动有了一个更燃更热的一个机会。我觉得也是通过这个赛事，能够让更多的人知道我们东北历史文化，哈尔滨的冰雪文化。